美国卫星拍摄了一组照片，显示中国山东、辽宁等地数万艘大小船只几乎在同一天出动，铺天盖地逼近日本周边海域。他们去干嘛了？原来是捕鱼。作为一个临海国家，中国拥有300万平方公里的海域和3.2万公里的长海岸线，资源丰富。但中国同样拥有大量的消费者人口，面临着近海无鱼的残酷事实。如今，渔民们已经不得不进入远海捕鱼，以满足国内大量的市场需求。但是，中国渔民在远海捕鱼却让日本不高兴了。日本一份报告称，我们遭遇半个世纪以来最大的危机，没鱼吃了。数据显示，如今日本每年人均吃鱼由70多公斤增长到100多公斤，甚至超过人均大米的消耗量，是法国人均吃鱼量的2倍多。据日本媒体报道，日本遭遇了近50年来最严重的渔荒，没鱼了。日本渔民出海捕鱼后发现，近年来周边海域的渔业资源越来越少，鱼越来越难捕了。对此，日本直接把锅甩给中国，说中国捕鱼量太大，影响了日本秋刀鱼的捕获量。但专家称，中国渔民每年捕获量有限，日本周边拥有大量的鱼类资源，按照科学的方法，有限的捕获量对其根本没有影响。这一期的龙起到此结束，如果还没看够的话，欢迎您关注我们的龙起头条号，每天精彩不断。